王石华同志，来，坐下，坐下。哎，你怎么一个人在这儿不说话？你没参加讨论？我还没有最大程度的占有资料，不好发言。那怎么才能最大程度的占有资料呢？只能点点滴滴收集。 我觉得我们需要三面镜子，第一面是放大镜，把所有能搜集到的与之相关的资料信息都整合起来；第二面是显微镜，把信息放大筛选；第三面是照妖镜。照妖镜，真真假假，虚虚实实，分辨清楚，最终为我所用。有意思，好。技术上可以吗？战斗性可以吗？